大家好，我是小林，今天晚上继续出门抓河里面的小杂鱼，今晚上抓1-2个小时左右，看一下能抓到多少。现在话不多说了，出发了，走。大西哥。什么？西施斑，西施斑也是西哥，身上是一节一节的，然后这里有一条，要跑，然后，跑了，这是刚刚那条鱼跑来这里，然后漂亮，哇塞，这一条墨斗鱼好大。好大一条，哇塞，上哦，漂亮这一条鱼，大哦，在草丛底下，不知道要不要出来？这里，看到没有？它停下来了，这个位置。好，哇塞，上哦，大哦，漂亮。哎呦，跑来这里了。这个有个缝。这一条鱼被别人电过了，看这个身子都是弯弯的，特别是这个背上，还挺大的。好，然后旁边是一条小桂花，小桂花就不抓了，小桂花跑了，哎，进去了。这里有一条小桂花，太小了。我们出来了，这一条鱼出来了。哇！操！这里有一条扁鱼。哇！这扁鱼不好抓，它身上比较扁，所以在我们这边叫做扁鱼。然后，小马口，哎，然后。得悄的，现在还没有惊动到它，它应该还会停下来。它停下来就好抓了，这种鱼。停了，又跑了。你跑哪里？哇塞，然后漂亮，看马口都是定定的往上。哎呦，别跑啊！
小的也是定定的。除非它跑不掉了，它跑到边上来。啊！上后，马口苗、鱼苗、马口鱼苗好多了，上后了。哇！差点就被它跑了。哇！这条大，这条西施斑大，卡在草。这种扁鱼氧气也没有用的，放在氧气也会翻白。哇！什么大扁鱼？哇！哇塞！什么大扁鱼？漂亮啊！这种鱼，今晚收获好多这种鱼啊！哎呀，今天晚上收获不是很多，但还可以，也有个3、4斤左右，还挺多的，收获了很多那个扁鱼，带那种花纹的扁鱼，挺好看的。给大家看一下今天晚上的收获，还可以，还挺多的，鱼都是活的，只是这个桶太小了。这个扁鱼的话，它对氧气需求比较高啊。它虽然还是活着，但是它现在比较迟钝，没什么活力了，都翻白完了。今晚上收获还可以，好多西施斑，还有一条这个石墨鱼，很漂亮这种鱼。今晚上抓到一条好大。然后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